可以请你跳支舞吗？嗯，好啊。生日快乐！谢谢。我要当妈妈了。那太好啦！我以后会好好努力，让我们将来的生活变得更好。现实的世界，我们就不得不低头。我怀孕了。你是我最好的朋友哎！你听我说，走开！明华，你不要这样，不要轻敌！停车！给所有停车！到底这段感情我算什么？那你呢？我为了你付出我全部的自己，我拥有一个小孩有错吗？我一定要让全世界的人知道你们的所作所为。我愿意签字离婚，但是我还有一个条件。就是我跟顺芳两人所生的小孩要互相交换。什么？我的爱情不再爱你，屏住呼吸，天真疯狂灿烂过，却注定失去。为了一个错，我们还要再犯多少个错？